茫茫人海，我眼中只有你，你也总会给予最热烈的回应。有钟声的地方就有生米。同情是不小心。为什么钟声粉丝唱歌好听？因为随时随地都在勤奋练习呀。今天大喇叭都带了。十月六日至七日，《奔跑吧生态篇》在杭州录制新一轮录制路透。偶遇周深，看来是要骑车车，姿势还是有点帅。哈哈，不要着急，还是要多练，整理整理再来。放松，相信自己可以的。不错不错，越骑越溜，深深你最棒。来个急刹车，再和粉丝拍美照，今天真是棒棒的，溜了溜了。杭州的天气不错，从路透看出周深的自行车骑得也很不错，期待早日开播。11月5日，周深工作室放出了《王者荣耀》舞台梦骑 Monkey 幕后排练花絮，认真努力的排练，周深最帅了。2000 years later. Thank you.
真的是台上一分钟，台下十年功。虽然每次看周深唱得很轻松，但是这都是几十几百次练习换来的，一切都是他应得的，太不容易了。行程这么密，舞台这么多，所有时间都用来排练了，认真对待每个舞台的卷王。每过一段时间，小编就会查看一下 QQ 歌手排行榜，因为这个排行榜囊括国内外乐坛大部分歌手，他的排名能在一定程度反映近段时间内歌手的热度。从总榜上看，周杰伦和林俊杰雷打不动，每期榜单更新，他们的地位依然不变，始终占据前两位。而且林俊杰也一直屈居次席。再往下，前五名中依次是邓紫棋、薛之谦和陈奕迅，这三人的排名是有变动，但基本上陈奕迅第三，邓紫棋第四。这次薛之谦居然排到了陈奕迅前面，着实让人惊讶。薛之谦和陈奕迅都有演唱会安排，尤其陈奕迅的巡回演唱会刚刚在澳门举行，按理说热度上并不比前者逊色。再往下看，周深又进入了总榜 TOP 10。小编观察，近段时间内周深多次进入 TOP 10。小编分析，这与他先后举办演唱会、参加音乐节、综艺以及各大晚会有关。尤其最近几天，他的新歌连续发布四首，无论是《步步青莲》的主题曲《四下》，《以爱为营》的主题曲《过客》，还是《治愈系恋人》的《迷途》，《归乡别来无恙的旅途》，都取得不错的成绩。而在第36届中国电影金鸡奖颁奖典礼上，作为开场嘉宾，周深又独唱《流浪地球2》定义主题曲《人世》，震撼的舞台效果让人赞叹不已。同时，他的微信指数在今年第97次过亿，热度居高不下。作为一名优秀的音乐人，周深凭借其独特的嗓音和出色的唱功，赢得了众多粉丝的喜爱和关注。他的音色独特，情感丰富，同时精通多种语言和具备多变的声音，使他在乐坛中独树一帜。在综艺和日常生活中，他展现出真实、活跃、细腻的一面，实力人品兼具的深深，谁能不喜欢呢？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歌手周深。今天收到了一个来自迪士尼的挑战，画出一个我最喜欢的迪士尼角色。这个一定是非常的难为我，但是我决定接受这个挑战。我为什么要画它？主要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，就是它的线条比较简单。我记得是它的鼻子是一个胡萝卜，然后应该有几根头发吧，仅有的几根。哦，那是树枝。手也是树枝。画得很丑哎！啊，哎呀，怎么画？三、二、一，到啦！没错，它就是《冰雪奇缘》里面的雪宝。每一次重温这部电影，都能够收获到非常非常多爱的力量。并且每一次都会被雪宝各种萌翻，而且包括他很有反差感的他的声线，包括他在里面唱的歌都是非常非常酷、非常好听的，所以我很喜欢他。You wanna feel the snow?